所以我叫做孝亲家。所以我们做教育每一个细节你都要体现经典，这是我们回去要好好做的，好吧？我只把我们的做的一点点体会一个方法供大家参考，一定要孝亲家，是吧？第三，带头运用中华经典，还要带头运用中华智慧。我们在做事的时候，中国经典里面这么多智慧，做人的智慧，做事的智慧，做光的智慧，你都是傻呆呆，人家哪里像个教经典的读经典？你读经典，我没读经典没有区别啊，我还读你什么经典，是吧？读了经典的人，你看心情形态都不同，礼仪行为都不同，读经典对待人都不同，读经典的做事，你看我们还没做完他就做好了，是吧？这个人家就觉得大家都跟到你来了，这个读经典读得好，是吧？读了就不同。智慧是什么？智慧是复杂问题简单化，复杂问题简单化。智慧你看到吧？智上面是个知识的知，下面是个什么日？每一天都要学习才有智慧才有智慧的。你看我们老祖宗造字造得多好啊！智慧的智，看到吗？怎么有知识没有知识怎么有智慧怎么有智慧？每一天都要汲取知识，每一天都要学习，才有智慧。你看慧字是什么？上面两个丰收的丰，中间呢是个大山的山。因为为了字的美观，所以我们老祖宗把它横起来，是吧？下面这个心是吧？怎么有智慧心要非常安静，非常稳重，心要像一个大山一样的稳重。你这个人在获得双丰收，你看双丰收双丰收就有慧有智慧每天要学习，心要非常的定，非常的静，这样才有双丰收，才有智慧。所以我是讲智慧，就是简单讲智慧就是复杂问题简单化。知识呢？知识是什么？倒过来，简单问题复杂化。你看我们老师如果没有智慧教授，把学生越教越糊涂。有智慧的把复杂的问题、最难的问题简单化，学生掌握了。所以我们要运用老祖宗的智慧，经典圣贤的智慧，经典中的智慧来教我们学生，是吧？怎么处理问题你看一下就学会。所以我们温主席家庭，他爸爸总结了4句话读经典，4句话，我把这4句话温主席不说，我把你介绍给大家他爸爸总结，不读4书，4书5经这个读书的书，就会4书输掉的书，4个方面输掉了。不读4书就会4书4个方面输掉了。那4个方面4句话，我觉得他爸爸真的有智慧，总结得好，并且温主席4姊妹各个香港名流就是从小读经典，4句话，不读4书就为4书4个方面输掉。第一，出口无章，出口没文章，没读4书的人出口没文章。第二，礼仪不庄，礼貌仪表不庄重。你看没读4书的，做到做不好，站都站不好，说话都说不好，是吧？礼仪不庄重。第3句话，处事无方，处理事情没方法，是吧？你看我们老祖宗，你读了《论语》，做人做事都知道了，怎么没方法呢？是吧？处事无方。最后一句很总结得好，生命无光，生命无光。
我到哪里讲学，我都学讲我们温主席爸爸总结的4句话：四书五经，不读四书就为4个方面的输掉了。出口无章，没文采，没文章；礼仪不庄，庄重的庄；处事无方，处理事情没方法；生命无光，你看生命的光彩。你看我们台湾的、香港的，我们温主席76岁，我是讲他今年16，去年17，是吧？是。你看生命光彩嘛，做了这么多事还在做，啊！昨天我们听了我们哈尔滨的，啊，我们梁元的妈妈是吧？她自己讲的，读了经典又漂亮，是吧？哎，又读了经典，知道怎么做事，怎么生命有光彩。她做了那么大的事业了，赚了钱，是吧？赚了钱干什么呢？赚那么多钱干什么呢？哎，生命要有光彩，来推动中国的传统文化，推动中国的传统美德，使中国人每个人接受深度文化的教育，使整个民族提升素养，是吧？这就是生命有光彩呀！不是你拿这个钱什么用？我就讲一个人2000万就是你的，超过2000万不是你的。我跟我全省所有领导干部、市长、县长、人大主任这些政协主席、全省的县委书记讲课，我都是这么讲。你要那个钱干什么？是吧？很多人不懂得做人呐，你读读《论语》都知道啦，是吧？孔子说50知天命啊，现在我们80岁不知道天命是什么，是吧？死了又快死了，还没有想通，老天爷派你来干什么的？啊，我们在座的都是老天爷派来推广经典教育的，是吧？对，老天赋予你的使命，但没想通，是吧？白白的浪费生命。我讲现在不是浪费生命，浪费自然，浪费这些资源了。资源这么缺乏，结果你活了90岁，你看吃了多少资源，结果没做一件事情，生命光彩吗？没光彩，是吧？所以我们要一天当100天来用，还不用啊，将来没机会了，是吧？没机会了。所以我们要用好每1分钟，用好自己的生命的每一个方面，是吧？为人类、为国家、为民族做最大的贡献，这才是。不然，你看我们人很简单嘛。我经常给